喵，老太太你好呀，是不是很久没有吃我做的饭了？来，我今天给你做饭，你不要着急呀。你干嘛打我呀？你这个老太太！奶奶打我100遍，我要假装看不见。来，还是给她做一点饭吃啊！来，先洗个猫爪子，咻，把猫爪子洗干净了以后才能做饭呀。哎，老太太过来了，你是不是等不及了呀？要过来看一下呀！来，别着急，让我把这一个保鲜柜打开。你今天是想吃什么呀？是想吃土豆还是黄瓜呀？这一个土豆是我最喜欢吃的，你是不是想吃土豆呀？来，给点表情嘛。哦，看来他是不想吃土豆。来，是不是黄瓜？哦，你看他有表情，应该是想吃黄瓜了。说是不是想吃黄瓜？说呀。哦，又没有反应。哦，还给老王打电话，你这个老太太真是的。来，是不是想吃西红柿？哎，来呀，给点反应。哦，他给反应了，看来他是想吃西红柿啊，不错。来，我们拿一个西红柿过来，给他做一个西红柿吃啊。等一等，这个西红柿好像很脏啊，上面还有斑点，看起来很脏。来，我们把这个西红柿洗一下。这个蔬菜必须洗干净了以后才能吃哦。来呀，洗。哎，等一等，这个黑色的斑点怎么洗不干净呀？搞什么？这是假水吧？哎，老太太，我这个东西洗不干净，你来帮我洗一下。哎，干什么？我就让你洗一下，你不想劳动就直说嘛。你这个老太太怎么这么懒呀？你真是的。好了，不管她了，我们直接开始做饭。等一会儿做好了，她肯定是第一个要吃的啊。来，我们把这个火打开。哎，老太太你不要着急，等我做好了以后就给你吃啊。来，打开。哦，这个香味已经好了。哎，老太太，我都跟你说了不要着急嘛。你干什么呀？你不要着急，好吧？啊，好了，马上就好了。哦，来给它揉一揉，这样的话味道更好。哎呀，就是爪子有点疼啊。好了，现在已经好了。来，我们拿过来把它切开，要不然吃不掉呀。哎，直接切开，总共4个。来，我吃掉一个，好吃。我还想吃一个，真好吃。剩下的要给老太太吃。哎，老太太你不要走，已经做好了，你赶紧来吃一下呀。你刚才不是想吃吗？来，快抱我。哎，对了，把我抱上来，你就可以吃了。来，张嘴，哇，喵，哎，好吃，你也不要咬我的爪子呀。好，你知不知道咬我的爪子是很不礼貌的？哎，你干什么呀？你怎么又把我给抱起来了？你是不是还想吃啊？不要着急，乖，我马上给你拿一个啊！你要乖一点，这个老太太。来，我们过来把这一个人拿过去给他吃。哎，你不要走呀，这个拿过来了，老太太，来，赶紧的，这个更好吃，比刚才的还好吃啊！来，张嘴，哇！哦，对了，喵，是不是很好吃？哦，你看这个老太太很开心呀！哎呀，真是的，我太开心了！哎，老太太干什么？还想吃吗？没有了呀，我没有了，你不要闹好不好？你不要淘气啊！你真是的啊！乖，哎，干什么呀？我没有了，你还打我？喵！好了，兄弟们，我们现在来给光头大叔做饭吃。老太太吃了我的饭，非常开心啊！光头大叔。哎，光头大叔，你不要睡觉嘛！我来给你做饭，你说一声你想吃什么呀？快说呀！你这个大光头，你想吃什么？好，你不说是吧？不说我就自己做了。做什么你吃什么，你可不要生气哟！来，把这个盒子先放到这里。今天我们给光头大叔做薯条吃，把这一盒薯条先倒进来，然后再加一个大虾，有虾的薯条才好吃，味道非常完美。来，放到这里，打开开关。哦，现在已经可以了。不过在烤薯条的时候有一点慢，我们需要等一会儿啊。在等的时候呢，我们来做一个广播体操，1、2、3、4，2、2、3、4、3、2、3、4、4、2。哎呀，已经好了。来呀，把这个，哎呀，有点烫是吧？哦，真好吃。哦，真好吃。再吃一个，哦，太棒了。好了，把剩下的放到这个盒子里面。这些东西全都是光头大叔的啊，你们谁也别吃，我也不能吃啊！这一个放过来，好了，把这一个没有炸的也放过来，这样的话颜色就会更鲜艳，更有对比度，怎么样，兄弟们？搅拌，这样是不是很好看呢？来，接下来再给它加2个包子，这一个包子可好吃了，以前我们都没有做过，今天来做包子吃。来，油炸包子放到这里面，怎么样？你们没有吃过油炸包子吧？给你们说，这个油炸包子比水煎包还要好吃呢！哦，马上就好了。
我们等一会儿，来，我们数2只小绵羊就好了。1只小绵羊呀，2只小绵羊上了山岗，看不得。哎，什么情况？这个爪子怎么透了呀？哦，这个包子也好了。我去，这个包子烫嘴呀，把我的猫嘴都烫歪了。来，直接放到这个盒子里面，拿去给光头大叔吃吧。嘿，光头大叔你好呀，你的饭我已经做好了，快过来吃啊！这干什么呀？你不理我吗？这个光头大叔应该听不懂我说的猫话啊。好，没关系啊，我们让他躺下，他就可以吃到美味的美食啦。来呀，把这一个香蕉放到他的后面，等一会儿他就会起飞啦。准备好，各位观众，哇！这个光头大叔飞起来了，来，光头大叔，我带你去吃好吃的，来呀，千万别客气，来，先把这个包子放到嘴里面，赶紧吃呀，你不要嫌弃嘛，来，张嘴放进去，给他塞进去啊！他的嘴巴其实是很大的。来，干什么呀？你不要踢我嘛！你拿你的光头顶我，一点礼貌都没有啊！来，张嘴，来，啊，是不是很好吃啊？接下来把这一个大虾也吃掉，来放到嘴里面。我就说嘛，这个光头大叔的嘴是很大的，怎么样？这个大虾也可以放进去吧。接下来是这些薯条，这个薯条更好吃啊！来，张嘴，哇，好吃！来，再放一根儿，更好吃，来塞一下哦，你看非常好吃呀！这个光头大叔都吃进去了，来再吃，我们还有一根也放进去，来呀，还有一根是吧？来，没关系啊，滋儿放进去，啾，哦，来呀，把所有的东西都要给他吃，不能浪费食物，来呀，塞一下，拍一下，好啦，最后一个包子，没有了吗？还有一根啊，好了，来，好了，最后一个包子，怎么还有一根啊？这个薯条这么多吗？来，张嘴，这么多的薯条全部都塞到他的嘴里面了。这个光头大叔真会吃呀！最后一个包子，来放进去，干什么呀？这个包子不吃了吗？不能浪费食物呀！你这个大光头怎么回事？真是的，浪费食物是不对的，你知不知道呀？真是的，你这个光头大叔我都对你无语了。来，我们上来看看这一个小猪哦，好想这一只小猪呀！来呀，小猪来跟我玩一会儿，你不要走嘛，你滚到这边干什么呀？来亲一个，喵，哈哈！这个小猪真好玩，光头大叔呢？人呢？人跑到哪里去了？哦，光头大叔你可以啊，跑这么快，你是玩魔术的吧你？干什么？你冲过来干什么？想打我？你看你这个凶样，还想打我？去啊！这个猪怎么摔碎了呀？哦，你还吃？你看你这么胖，你还吃是吧？你不知道减肥吗你？光头大叔睡着了啊！趁你睡着，来，给他做一个新发型。我们把这一个生发剂拿过来，就可以给他做一个新发型了。来喷一喷，哦，新头发、新眉毛、新胡子，简直是一个新的光头大叔。来，嘴巴也喷一点，搞不好会长出来2颗新牙齿。来，嘿，光头大叔转过来给我看一下你的新发型怎么样啊？转过来嘛，哎呀，不给面子是吧？哦，他终于转过来了，哇，真好看，真帅！光头大叔，你有没有感觉到自己成了一个新的光头大叔了呀？现在你应该叫做新的光头长毛大叔喵，真好玩啊！すごい。好了，兄弟们，光头大叔和老奶奶都有饭吃，但是这个修车小哥好可怜啊，他没有东西吃。来，我们今天也要让他有东西吃。听说这一个甲壳虫油炸了以后非常好吃。来，我们来给修车小哥吃。来呀，修车小哥要不要吃油炸甲壳虫呀？来呀，你说句话嘛，你天天就知道喝水。来，小甲虫不要着急，现在你就可以被它吃掉了啊！来，张嘴，给你吃这个最好吃的油炸甲壳虫。喂，张嘴。对了，我就说这一个修车小哥很喜欢吃吧，大家快看，他现在很享受的样子。干什么？你还打我啊？不过兄弟们，他用这个东西打我好像没有用呀。你这一个扳手中看不中用呀，你知不知道啊？我用这个打他也没有用，算了，来看看这个甲壳虫。哦，这个甲壳虫飘在空中，等我过来以后，它就掉下来了。搞什么？你不给面子是吧？你不给修车小哥是吧？你搞什么？玩自爆？你可真奇妙！好了，兄弟们，来，我们给狗哥吃鸡蛋。来，狗哥想不想吃鸡蛋呀？来呀，吃呀，吃鸡蛋了！狗哥吃鸡蛋，越吃越欢快。来，张嘴，准备好，张嘴，来呀！
哎，这个鸡蛋怎么变成一只小黄鸭了？不是应该是一只小鸡吗？啊，来呀，狗哥来玩呀，跟他一起玩，哎，是不是很好玩呀？你这只傻狗，哎，狗哥，我说你傻狗，你就打我，你也太没风度了吧！好，你个狗哥敢打我是吧？来来来，我让你知道我的厉害！哈哈哈！哦，知道我的厉害了吧？我把你扇晕了吧？你这只傻狗，还打我，还打我，还打我！你可真傻呀！来呀，你不是想咬我吗？哇！你咬呀！我把你的大门牙拔掉，傻狗！